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收到2个小凡 4.0 安时实心的电动工具锂电源，点击它们的电量指示灯都是能够正常点亮的。故障描述好像说使用时间的太短。接下来我们测试一下它输出端的电压。第一块的电压显示的是差不多19伏到20伏左右，正常。第二块显示的是17伏左右，基本上也是正常的。再看一下，除了总正极，其余2个插角与负极的赌值有多少？其中一个插角的赌值在5兆欧左右，另一个插角它的赌值在9000欧左右。9000欧的这个应该是一个热敏电阻。这2个插角5兆欧的应该是它的充电插角，10千欧的应该是它的温度检测插角。一会儿可以拆开之后再看一下是否正确。将电源打开之后，可以看到内部的灰尘很多，应该使用的比较频繁。我们将两侧的轻壳纸打开之后，有一块电芯好像有生锈的现象，整个电池组没有生锈，单个电芯有生锈现象的话，有可能是有一定的漏液现象。接着我们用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，看看有没有异常。第一小堵显示的9毫 3.8 伏，第二小堵9毫 3.8 伏，第三小堵10毫 3.8 伏，第四小堵9毫 3.8 伏，第五小堵9毫 3.8 伏。电池的内堵值和电压比较均衡。第二块电源11毫 3.5 伏、9毫 3.5 伏、9毫 3.5 伏、8毫 3.5 伏、10毫 3.5 伏。2块锂电源电池堵的内堵差和压差都比较小，应该不是由于电芯损坏造成的。它们单个电芯的内堵值在20毫左右。现在电源续航时间短的故障应该是电芯到了循环寿命，它的容量降低造成的。接下来我们用电池内堵测试仪做一下放电实验，可以看到电压下降的很快。放电功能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接着测试一下它的充电功能，可以看到也是能够正常充电的。这样的话，2块电源充放电功能都正常，但是续航时间短，只能通过更换它的电池堵进行解决。更换电池堵的时候，由于它保护板连接叶片的形状比较特别，我们在拆除的时候只拆除电芯连接处，上侧这些位置都给它保留，然后将旧的电芯从电池支架中给取出来。小凡款的这款电源，它电池支架是螺丝进行固定的，所以说拆解的时候不要硬拆。打开之后，我们看一下电芯是什么品牌。上面的电芯写着是明阳，我查了一下没有找到这个品牌，不知道是不是比较低质的杂牌电芯。拆掉旧电芯之后，我们需要找来10颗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全新动力锂电池。这里使用的是国产某个大品牌2500毫安时10C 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，将它们按照原来电芯的方向依次放置到电池支架当中，然后将电池支架重新组装完毕。在进行电池堵串并联连接的时候，我没有找到这款电源的专用连接叶片，所以说只能自己进行剪切。可以找一些合适的双排连接叶片，或者说成品的连接叶片，将它们剪切到合适的长度，然后将这10块电芯做一下2并5串的点焊连接。电池堵连接好了之后，还需要找一些能够穿过原来保护板孔的细的连接叶片，作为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焊接到我们原叶片上。将连接叶片稍微对折一下，然后装上充放电保护板。这个保护板安装的时候，千万看清它懂正负极的方向。插接上保护板之后，先用螺丝将它固定紧，然后懂叶片处用点焊机将它点焊完成，然后用电烙铁加上一点焊锡，做一下2次的加固。其余的中间电压检测点直接用焊锡牢固。都装好了之后，我们先看一下电池堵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是否均衡。可以看到它们的内堵值都在 7.7 毫左右，电压在 3.7 伏左右，比较均衡，可以直接使用。再看一下它的充放电功能，接上充电器之后，充电电流在 1.3 安左右，都是正常的。然后接上电子负载仪，看一下它们的放电情况是否正常。接上电子负载仪之后，放电电流设定到9安，可以看到放电电流和电压都比较稳定，没有问题。这样的话，2块小凡款的锂电源续航时间短的故障就解决了。它们的故障原因就是由于长期使用之后电池容量降低造成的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那么就拜拜喽。